秋季是大部分三角梅盛花期，不想让你的三角梅零星散得开，就要做好一件事，在盆土边缘挖条沟槽，埋上几勺开花粉，回填土壤，经过浇水溶解后被植株吸收，植株长得壮，花芽分化更多。这种开花粉就是骨粉，它富含有丰富的有机磷以及微量元素，是高效催花肥，使三角梅开花更多更艳，肥力温和，不烧苗不绑节，是最适宜养花小白用。